来，先打木鱼的这个点，打木一脚，踢到墙上，加罗的点，下路来切，没切到，一闪还要切，还是没切到。哇，飞机星框在这动都动不了，兄弟们，框在角落上了。你这样切不到，他疯了，他们疯了，他们知道要杀加罗，但是也不是这么杀呀，哥们儿，跟疯了一样，就往这加罗脸上冲了，又来了，加罗，加罗，就感觉丧失了理智，无脑的在往这个加罗脸上冲。但是这加罗就一边对一边 A， 一边对一边 A， 你根本打不过他，开血魔。哦，狄仁杰，狄仁杰很尽力，狄仁杰，但是体力要爆了，十九分四十三秒，让我们恭喜西安 WE， 西安 WE， 专业。播了。是的 ，B 组嘛是这样，高压嘛，压力大，输了就没机会了。这个大场的输了基本上就没机会了，都至关重要，没机会了，差了就没机会了，准备放假了。仅仅只是拿到 B 组的前二，准备要打席位赛了，但是这个状态打席位赛应该赢不了。但是呢，每次都这么说，每次说差一级这个状态打席位赛赢不了，他们每次席位赛都跟崛起了一样，他一到席位赛，血脉觉醒。上高地血液中的 DNA 动了，谁上来一到席位赛他就变厉害。干将两标插过去，或者是我敌先 W 的这几个点他没把刚刚解决，先踢到像刘百寿加罗打出加罗的闪现，小盾闪开拍了一下他后面的上单，是今晚想从侧翼想进场，一个一技能刮到，但是正面战场的小张飞来了，景月闪现躲没躲掉伤害，三五高地你都能输，到底是谁谁在急修道能守吗？加罗有点无敌，雪落加罗点是双倍伤害，直接去中路点水晶了，修道来不及，先拿下大场就可以获得积分，我们恭喜西安 WE。 啊，这场的对抗啊，真的他们在高地逆风的情况下，我的天，通过几波团战和成员的配合，先看来先 W 的这几个点他没法刚刚解决，先踢到墙上百兽，哎哎哎，拉扯开来，回头外面一局保一下，可以保住了，回头点一个拉扯，拉扯佩恩，不要吃剑，佩恩继续点野怪回血，大招一开，加速往前挤，点，发挥你长的优势。佩恩藏起来，佩恩你怎么够不着了呀，佩恩我要塔了，佩恩藏，你比他长，佩恩你比他长，要是不打了他都回去点家吗？我的天哪，这个人心里是想上分的，恭喜 WE。 这场的对抗打了，哎哎，线路不卡啊，线路不卡，这波感觉要一波了呀，要一波了，阿摩七六 C 位张飞红三个，完了，一波了，结束了，思路有限，一波了，翻了，思路有限，一波了，啊，思路不限你保一下，啊，有波甲，思路不限去啊，加罗必有血魔没用。等啥了？这路不限一波了呀？去点水晶啊！点水晶啊！对啊，等啥？点哪一波了？恭喜西安 W 翻盘成功！一波了！哇，硬翻！不是的，家人们，别生气啊！小怪废，别生气，真的废废的。百兽，哎，闪现今晚这里硬切，在上起再接一个一闪，但是一星这个刀框的有点好，佩恩这位置还没有死，今晚还想追，佩恩一失血，不过后面小罗也来了，今晚这波后续感觉不是好操作了，二技能拉开，张飞这个大招又吹一遍。阿改往前怼，九月这个位置应该要死，大招回头捅，只能去打最后了，把百兽复活打出来，但是小楼再进去，豆子还要操作打出小楼的复活甲，但是一星已经去中路推水晶了，豆子开血魔，这里还在拉扯，豆子把百兽打成一丝血，小楼这里明刀也掉，豆子还没死，但是兵线进水晶了，拿下大场就可以获得积分，我们恭喜西安 WE。好，我们继续团战，干将倒地，张飞腰后一口大，这边夏洛特很残，夏洛特已经没有战斗力了， WE 加罗的状态还不错，没了呀，这输了呀， XIG 这没了呀，这加罗这手长，你看狄仁杰这血手一点，加罗卧槽爽，这边兵线进来 ，WE 拿下水晶，3-1，恭喜 WE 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啊！
这个 XYG 输的，说实话，还不如前期直接让人打爆呢。成员的配合，我觉得他这把还不如前期让人直接打爆算球。这把 XYG 这套阵容，说难听点啊，他这么大的优势，我都不知道他怎么输。真的，虽然在局内我没有说什么 XYG 已经赢了呀，什么立于不败之地啊这种话，我虽然没说，但是我心里是这么想的。真的，目前的这个成绩就是他这把这么大的优势，桑起大优势的局，狄仁杰的平推，干将那么大的优势的首场，他压不掉对面，接受不了，让人家给了一波反扑，而且还让对面翻盘了，你不离谱吗，哥？